各位2023届的同学们，你们好。首先恭喜大家顺利毕业，即将走上新的工作岗位，或者开始新的学习生活。希望大家秉持勤、信、实的教训，脚踏实地，积极作为，绽放青春光芒。最后，希望你们在职业生涯中廉洁自律，规规矩矩做事，清清白白做人。今后不管大家身处何地，身处何境，化学工程学院永远是你们的家。最后，祝愿同学们身体健康，长城万里，大展宏图。亲爱的同学们，又到一年毕业季，在你们一笑之前，我们有几句话想要送给大家。愿你们心中有阳光，脚下有力量，愿你们为了理想能坚持不懈怠，愿你们在各自的岗位上坚守。